中。好，50岁。50岁。岁平安。岁平安。中永保。必疲乱。必疲乱。大地一场又一场。大地一场又一场。5年等着哪样样？5年等着哪样？好，这首歌里头啊，就包含了5年这个8种5月14刚回节的那个活动哦。第一个有什么？有锣鼓，锣鼓场。咁啊，我有锣鼓场嘛。爬龙双杠啊，我有锣鼓场嘛啊。你就跑走了。哎，对，是。韩光种秧苗，西房就是包粽子啦。踏钟哎呀。哎，他们结婚踏钟哎，好。还有个那个习俗是什么？50岁，就是中午的那个水哈，岁平安。对啊，好，做羊包皮包有包上款啊，是保平安的啦，保平安的。所以还有跟来比个疲乱，疲乱，好，这个很多的把压一场又一场啊，5年短哟，闹有余哦，啊，非常，对，非常的热闹。好，我们跟着看看音乐。音樂哈，呢個音樂，係音樂嚟跟你下嚟唱哈，嚟唱5月節，來都飛起來啊！锣鼓场，跳翩翩，开后花。漂亮。
也可爬龙船啊，爬六船，爬六船。哦，又不会跳哈，张贵个人，他感觉还个人，他出去爬龙船。所以嘿，看这个，你们来呀？啊，种叶苗，新房，来保种诶，保中诶，要保种诶哈，要用种诶，你看用种叶保诶啊。哇，好多的粽子种诶，好。好，叶种诶啊，係用竹葉包诶，好，呢種诶啊，有幾種，冇中央哦，種的很多種啊哈。葉種係蜜種，米種啦，蜜種還有包括北部粽子，北部粽子和南部的粽子不一樣。來看一下中诶有什麼不一樣不？中央诶，哦，中央的地方，它有北部粽，北部中，南部的粽誒，南部的中诶，一兩種粽誒，哈，都係用米去包的粽誒，啊，對，北部粽哈，它用米怎麼樣呢？煮了稍微一點點熟的時候，半熟，對，就是米呀，然後裡面啦包豬肉，好，我會包強力的哈，包我用粽跟拿來撻起了，佢用整呢，還用整呢，所以呢，這個就是你看每一粒的米都看得很清楚，跟米一樣啊，佢懂清楚哦，哈，好吃的，羊面都是懂用，有，羊面都有它鹹一啲嘞。啊，南部的某中央，它是用散白米，好，它用生米，里面，你吃的是用生米的，它那个里面就包香菇、老猪肉，啊，张装到锅子里头哈，用水去煮的，用水去煮哦，用水去煮的哈，用这个煮出来啊哈。你做出來之後，你看，米都它黏，冇要按住啊哈。好，所以它的南部的粽會比較軟，然後比較黏，然後比較味道它彈，呢個彈一啲嘅，甜的，呢個它彈一啲嘅，好，南部粽比較甜，北部粽比較甜，也不會甜，比較淡，淡，它彈了，淡，好，比較淡，對，因為它是用水煮，把那個鹹味稍微就退掉一點啊。好，那這個就是客家板粽，客家板粽，好，它也是用糯米哦，但是它不是用那個生米一粒一粒去煮的，不是，它是去磨米漿，磨了米漿以後啊，不是，你聽老師說哈，它磨了米漿以後，必須把那個水它米漿是放在那個米袋裡頭，對，再把那個水多餘的水給它壓出來了以後，那個米團要這樣搓它啊，好，搓的 Q 的以後，好，就像揉，像那菜包皮，要去揉，揉它，揉到那個米團是 Q 的哈，然後對，糍粑是用這樣子去那個哈，但是它這是用手啊，好，你弄成一個麵團哈，一個米團啊，米團過後，糍粑慢慢來煮入香鍋裡頭啊哈，內餡啊，內餡，糍粑哈，糍粑呀，就是內餡包的這些啊，包好了以後再用竹葉放到竹葉裡頭弄，把它包成像四角形又不像，像三角形又不像這樣的，好，就是把它包起來了，然後再去蒸它，蒸到熟了以後，好香，剛或者呀，就是客家板粽，好，它葉子不一樣，兩個的葉子不一樣哦，
这个哈是这个有的米用六不一样的那个味道，看起来比较硬的叶，我喜欢吃这种香，很香。好，这个是福州粽，福州粽不是当初哈来台的江浙人呐，江浙人的粽子，不是我们台湾粽。好，它也有2种，一个咸的，一个甜的。好，你可以是咸的，你可以做甜的，做鹹呢，做甜呢。鹹呢一样，哎，它包的是永福哦，只有一个腌的猪肉，就这样子，猪肉，这个猪肉非常好吃啊。好，然后呢，甜的呢，里面可以包豆沙，做的包红开胃，甜呢，所以这个福州粽我也觉得很好吃。那我们讲完了中呢哈，我们搞个呢，爬龙船的游戏哦哈，爬龙船的游戏，哎，好，我们今天你们有多少？17个，17个，6、38，好，6、30，哎，36好。讲完游戏吗？讲。那我们前面2排吗？哎，3排这样打直的。3排，好，所以每人6组。对每组6个人。每组6个，先6个人，再排6个人。来，我们要来分3组哦，我们有3条，我们3烧的龙肉饭。来，我们现在先6个人，然后再分3个人，左边3个，右边3个。好，来弟弟。你好，来，要不就在这个线上哈，在线上我来看一下哦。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6。OK， 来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谢谢哦。然后你在那里，然后你帮我当第一个好不好？来这边哦，这里。好，来1、2、3、4、5、6 ，OK。1、2、3、4、5、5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来，谢谢地震哦。来，我们有3烧龙船。我们要这样子过来还是这样过来？这样，这刚好线跟着。哦。来，来，我们这一队，我们往你的左手边带一条线，来，请正过来，谢谢。好，你好，他就在这。没关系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好。老师，哎，如果6个人哈，怕他们太多人了哈，就怎样？来，对，3个吗？这样子，对 ，OK。还有3个。好，来那个，然后我们来这里，1、2、3，好，这样，对，那5个人，还有3个一样3个哈，来，好，现在呢？他5个人了，还有3个。来这边，谢谢 ，OK，应该要后退一点吗？好，请你们后退。到那一条线，到那一条线。好，停。来，然后后退。好，在这里，好。好，来第1个要站好来。来那个晨曦往前一点，谢谢。OK。好，请坐下。好，请坐下。要注意听老师讲啊。好，你们是一组的啊，那你们是一组。这一组，来，其实也不用1个，各一组也可以。但是哈，你们要站着。写两个。1、做改变了。1、黑手。1、黑手。1、黑手。当你1、黑手的时候，屁股就要往前滑。屁股会吗？对。哎，不能用手啊，不能干他第一次哦。可是你知道吗？我一开始的时候，突然用手，让他滑得很恐怖啊，他是一涌上来，让我吓到了。结果后来才知道他们用手。好 ，OK， 就是用屁股滑 ，OK。像我们上次玩的那个龙舟赛啊，哎。